帮同修解一个梦。这位同修他曾经两次梦见师父在问梦里母亲的情况，师父第一次摇头说很难，第二次流泪就不说话，后来他就梦见回到老家，然后梦比较长，我长话短说吧，他就是最后梦见他父亲出现了，眼眶微红，告诉他母亲说得了某某癌症，已经到了中期了，然后他妈妈在梦中呢对佛台不仔细打理，佛台上还有一只袜子，他还用佛台当桌子打牌。请问这个同修他母亲是不是他母亲就是以后是不是要生病，然后这同修是不是要发什么大愿帮他母亲念经和忏悔？他爸爸还活着不啦？他爸爸也活着，他母亲也是活着，现在很简单，就是母亲现在还没事。他现在知道的事情都是真实的，他爸爸妈妈都会有事情。而且他妈妈根据这个梦境的话，只要台长出现的话，我告诉你，我都摇头了，都流泪了，说明他妈妈必死无疑了，很难救了。他爸爸都眼圈红了，说明他爸爸都修得比他妈妈好，他妈妈太过分了，已经是很多事情都是已经对菩萨非常不尊敬，或者做了很多事情，表面上一套心里一套，明白吗？他同修父亲还不信佛，那这位同修如果想救母亲的话，要怎么做？念多少小房子，放多少生，许什么样大愿呢？你叫他尽量去做吧，这个没有数的，要救一个人命、没有数的。小房子900张，放鱼先放3000条，先许大愿，不要等到生病，像他妈妈这种病来起来，3个月到半年走人。